来看各样内蒙的创意送钢钉比赛，由台湾戏曲学院来提下第一名。啊，这项钉头比赛这几年安尼办落来，那是让内蒙知名度是愈来愈高，嘛，让不少内蒙子弟回乡来练钉头。传统的送钢钉经过少年囡仔的创意改编，照了早年乡土团练的杀气，却加了青春活泼的调气。来自台湾北京南七县大专院校的宋钢鼎拜六国际大会，其中台湾戏剧学院将宋钢鼎结合传统的杂技，精彩的跳落汗和观众拍破欢呼，也得到评审的嘉许，摕到冠军。规工的精彩演出，让内蒙自主市内外客满了人，甚至还有人爬去树顶，就是希望会当找一个好角度来看表演。宋钢鼎让内蒙拍开全国的知名度，在地人输人唔输阵，原本年纪渐渐老化的顶头也开始有新会加入，朱大祥。为吴思璇在南青为主的电头中非常兴奋，伊读册时阵参加实践大学的送钢钉，结果熟悉参加电风电头的男朋友，即马唔那是团队的正式成员，也是准备成为内蒙的新妇。还蛮好玩的、啊，因为刚好就也都认识这边的师兄们，然后大家都还蛮照顾我的，然后也认识就是现在的男朋友准备要结婚的，然后所以就这样就一直都待在这里。另外，有幸福是落着一家高中的老师，成为内蒙子弟，连续几年请假返乡练钉头。请假一个礼拜多啊，不过大部分有客户的话就会自理。那因为宋江镇是我们打出名声的，我们不希望在我们这一代断送掉。虽然工作在外地，也不过社区大事一点袂当无参加。少年人欢喜回来参加，也让电影的长辈真安慰。内蒙的电头文化后续有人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